席要来这边宣布参选，我也不反对。指导2024大选话题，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率领自家四位台北市议员拜访国民党籍议长戴习清，看来很融洽，但到选举战场就得敌我分明。那过去是没有足够强的一个政党去 hold 住这个所谓的不喜欢蓝的不喜欢绿的，那民众党至少这三年半下来，慢慢他也站稳脚步了，所以很清楚嘛哈。对于那些不喜欢蓝的、不喜欢绿的，他总是有个聚集的地方嘛。2024最新民调，自己的支持度持平，倒是国民党潜在对手侯友宜下滑。柯文哲自认是讨厌蓝绿的出口，尤其赞成他选总统的有43%，较四年前增加2.5%，不赞成的41%，下降了11%，就被认为是因为他谨守分纪，坐满市长任期。看一看就好啊，你真的每一个都要去解读，也不是那么容易。Wait and see 嘛，你就请各位。为吃瓜群众继续看下去就知道了。要力拼数字继续上升，左右大选局势。柯文哲先瞄准民进党主席赖清德的诚信条款，议员都不准选，那表示说他要到坐满以后，要等两年才可以选下一次嘛，不太合乎人情了。所以我倒觉得这样，这个呼吁是可以的，执行上有困难。再要绿营别急着抹红即将附录祭祖的前总统马英九，他什么事都还没做就说他是被收买同在，再把他骂一堆，他什么事都还没做，你说何必这样依法行政嘛？啊，这里有问题，你再骂他还来得及。议会开议前要请国民党议长多关照子弟兵，柯文哲不点评蓝营，反而帮忙出气，先拿绿营当箭靶。TVBS 新闻刘立成、立平台北报道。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